今儿要是敢偷偷出去钓鱼，老子不把你脚杆打断。老婆不让钓鱼，我偷拿1000块，找到好友大鱼连杆的地方。第一天上了2条边鱼，就持续涨水，连续打龟2天后，不是你这小子收拾东西干啥？管我的，你好好钓你的鱼。我看你这样子是想要跑路，你是不是啊？你要留我自己一个人在这里饿死是不是？反正我不管，我要跟着你走啊！我不管，哎，我去收东西了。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？我今年是去到哪个地方鱼情就变差，太烦了。现在悟空又要走，想了一下，我还是决定跟着他走吧，反正是用他的钱啊，咱们脸皮厚一点先。然而一到镇上，发现钢圈开立，无奈经过我软磨硬泡，悟空就这样和我在酒店躺了5、6天，才换上了新钢圈，立马出发下个地方。嘿嘿嘿，又白嫖一箱油，反正我不管，他走到哪儿，我现在跟到哪儿。悟空这小子果然还有秘密基地，看这个地方山清水秀，绿树成荫的，鱼情估计也不会很差。现在就用9木浮力把窝子打上，够了头。这个位置应该是一个斜坡，所以说咱们就打近钓远。再来一把，这个位置咱们就用一根7米2的小短杆，线组搭配3拖2，3号的前右钩，浮漂吃鲜2.5克。现在是挂玉米，先守一下。来，哎，差不多。哇，兄弟们，哇，鲨鱼！我去，这一下不得了哇！应该是鲤鱼啊，这一下就往下面扎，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鲨鱼呢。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别扎别扎别扎！回来回来回来！没有抄网，给个面子嘛，兄弟！来，啊，3号前右还是很稳当。哎，兄弟们，啊，差不多2斤嘛，2斤这一条。哎呀，赶紧再挂上1颗玉米，我感觉大的还在等着我。完了完了，忘记这里需要横着抛了。上面这棵树真的是又爱又恨，为什么爱也应该有兄弟知道。够你头！那边口不好，现在换到这个悬崖钓尾，你们看看怎么样？这个线组的配置还是刚才那边那个配置，还是挂的玉米。居然趁我不注意的时候来搞偷袭！哎，鲫鱼啊，鲫鱼！哇，兄弟们，好金黄啊！这里面的水质太好了。哎呀，哎呀，算了吧，第一位放了。来，鲫鱼，鲫鱼！哎呀，我这么大一颗玉米，它都吃得进，金灿灿的，真的。咦，中了吗？还真中了，兄弟们，这个没有看到飘向，又是鲫鱼。进去，估计又是鲫鱼啊，这个拉力。耶，不像不像，哦，是鲫鱼，鲫鱼。哇，这条有点大了，进去。来，哎，全是金灿灿的。哇，这个大顶漂，这个鲫鱼是多少连杆来着呢？这条应该只有2两。来，不大，这个也不大。放了。兄弟们，这个窝子真的是太惊喜了，一过来就是鲫鱼连杆，还是黄金大板条。不过呢，现在这会儿口不是很好了，我现在准备去看一下悟空这个小子钓的怎么样了。这个位置我准备长切换站，
这个中间有一个平台，除了平台，四周都是悬崖，看能不能出大鱼。这个位置，哎呀，兄弟们，完了呀！这个鲫鱼跑了，只剩一条了。我才发现这里这么大一个洞，哎，还有一条鲫鱼卡在上面了。哎，你这小子，我说我到处找你找不到，这么早你就回来了哟，小子可以啊，竟然搞了这么大一条草鱼啊！我来借你的锅用一下。你干嘛？还要用我的锅？我不用你的锅，我用什么做饭？我啥也没有嘛。钓几条了？一个草鱼，哦，不是一个鲤鱼。本来我鲫鱼也有好多个的，结果它跑掉了。这里这么大一个洞，跟我一样，我那个也是。你也跑了？哦，几个？给它补一下。我跑了2个鲫鱼。哎，那这样吧，我本来打算吃这条草鱼，但是你要借我的锅的话，把你这个鱼拿出来，我再加条鲫鱼，现在咱们就这样吃了，行吗？可以啊。啊，我这条鲤鱼加我们2条鲫鱼，可以可以。走，整起。你来弄啊。来，鱼搞里头。到。怎么样嘛？我这个搞的味道可以吧？可以了，在家肯定没手做。天天都锻炼着呢。这味道是真可以。赶紧吃吧，赶紧吃。吃了明天再好好的钓一天。这个地方鱼情还是可以的。行啊，兄弟们，那我们就好好的吃饭了。今天视频也就到这里了。明天我好好的跟这小子露一手啊，让他知道什么是钓技。